梨曾经是原住民的主食之一，后来因为饮食习惯的改变，红梨渐渐的从原乡的餐桌和土地上消失了。台东太麻里部落有一个牧师，他觉得耕作100年的传统作物消失了，真的很可惜。此外，红梨的营养价值非常的高，他开始号召族人复耕这个被封为谷类的红宝石。现在不但种出了好成绩，也增加了部落青年返乡耕种的机会。这个是我们的头目。到哪里？第一次上电视比较紧张哦。艳阳下，太麻里的新香兰部落因为采收红梨而特别热闹。几岁？他在呼吸。在部落里，作物收成是件大事，族人团结合作，有力的出力，女生力量不够就换男生上场。好。哇，牧师你都流汗呢。哦，累不累？开玩笑，不要这样好不好？还有心脏就会累呢。如果我没有心脏哦，告诉你，从早上打到晚上都可以不用睡觉。取籽的过程哦，也是要靠这种人力的，必须是这样，必须是这样，必须是这样，没有办法用机器，现在都还没有办法用机械啦。没有人帮你们研发啊！没有研发出来。这个也就是我们有时候常常抱怨政府相关单位脚步总是慢一步，我还仍然也感谢他们的，仍然让我们保有那个很传统的文化在这个当中了，所以有时候很无奈啊，但是至少我们都还在这个乐趣当中。戴牧师是新香兰部落里富裕红梨的灵魂人物。他说，红梨就和小米一样，曾经都是原住民族最主要的米食，但受到汉化稻米的冲击，慢慢的，他们从原住民的山野食谱中消失了。以前没有米呢，没有吃到这个米，都是吃这个。你7个孩子都有吃到红梨，对，所以他们现在都长得很高嘛，很高了哦，我的孩子最高的现在。有比牧师还要高。牧师对，牧师的表弟。之所以富裕红梨，起源于88风灾重创部落，政府为了协助重生，于是提出88零工计划。这项计划利益良善，但族人却得远离家乡到外地工作。戴牧师认为不可行，于是决定将申请来的补助用在更有意义的事情上。心情再搭配我们这边的海，那个阳光跟山的景色，那个无与伦比，很难形容。真的，我们只能够讲说，感谢上帝赐给原住民这么美的东西。他想到族人最擅长的就是种植，于是大家整理自己的田地，在田里撒种，就从富裕小米开始，后来又轮种起红梨。我们也可以在这个园区里面说很多部落的故事，然后去教导很多部落的智慧之外，其实更主要，我们还很希望能够把原住民很多很传统、很美好的文化向外界来做介绍。结果每年12月到2月，红梨长成，垂下饱满米穗的红橙黄绿七彩色泽，惊艳路过的人，也开始为部落带来首批的观光财。以前我们没有把它当做什么，现在把它当做宝。本来感冒的，结果看到这个就不会感冒，这么神奇啊！我早上头痛了，看到这个就不会了。后来，屏东科技大学的教授投入红梨研究，结果发现这颗小小穗子里竟潜藏高度营养价值。它的钙是稻米的42倍，燕麦的23倍，
膳食纤维还是地瓜的11倍，因此被联合国誉为解决儿童营养不足的希望之粮。他们都很惊讶，好不好？这个有人要我这样啊？说不是有人要啊，现在是疯狂啊！我跟他们这样讲，现在是人家疯狂的要啊！我跟他们这样讲，他们全部吓一跳啊！营养数据的发表，戴牧师和族人都愣住了。当年的无心插柳，成了今日生技大厂以及有机通路商抢食的标的物。部落的人就会问那些平地人讲说，你们是有问题哦这样，然后平地人也骂我们，你们才有问题嘞！明明那么好的东西，你们都不好好发展。然后我们部落的人就说，我们哪里知道这个很好，这个什么好东西，就会这样子，认知上就有很大的落差。3/4呐，都是那些米壳跟那个叶子啊、米梗啊，都在这里，可能剩下1/4不到的米粒，待会它会沉淀。红藜米穗里面的米粒才可以食用，因此必须捣碎，再透过水的冲力，才能将杂质分离。它的美丽也在于从里到外都有利用价值。它这个本身就有稻子，你看滑滑的。所以现在真的有人做成红藜肥皂吗？我们上次讲发展，目前是还没有，还做得出来，但是没有人发现。那我这样一播，不就人家就会学去了？所以你们要为我们存留那个智慧财产权。那你很矛盾哦，对不对？陷入矛盾情节。但其实原住民的产业发展不必要那么的吝啬，可以把那个智慧分享出来，然后让大家有发展的机会。成功不在于自己。取之于大地，不藏私，乐于分享，这就是原住民的天性。戴牧师后来就成立工坊，收购部落农民种植的作物，再将小米和红藜做成加工品，推广出去。年轻的小凤就是在戴牧师号召下返回部落，想说我们原住民的谷物，这么丰富，那想说把它做成点心，可以结合一下西方的那种做法，把它融入就是法式甜点。投入烘焙世界的小凤就将红藜研发成香蕉红藜棒蛋糕。香蕉主要是增加它的香气，对，因为其实红藜啊，它味道很重，它有带一点点苦味，加了红藜口感会比较粗。所以我们从蛋糕可以咬出红藜的，可以还是可以，对，因为我们还是没有办法把它磨成很精致的粉状。这个充满在地味的蛋糕，再配上冰淇淋和鲜奶油，既香醇又能吃进红藜的营养成分，因此成为工坊里最抢手的商品。另外，红藜还会加进小米里，包成曲纳瓦，吃起来就很香。红藜哦，我觉得它口感应该可以讲说比较类似糙米，它比较粗一点，可是它营养价值也相对比糯米还要好，还要高。为了消除胀气，曲纳瓦内层包的是可以食用的甲酸浆叶，外层则是月桃叶，为的是取其香。工坊靠着这些加工品以及部落花海导览，帮大伙儿加了不少薪水。有人讲说是那个 rainbow rice， 这个颜色都是自然的，是的。也曾经有企业要砸下重金砌作红藜，做成自己的品牌故事，但戴牧师没有答应。他认为红藜还是要留在部落，如此年轻一代和老一辈才有对话机会。因此，现在美丽的彩虹米正由部落自己话说从头。等一下哦，预备，来，马萨鲁，等一下啦，你会不会要讲马萨鲁一起，预备起这样好，预备起，马萨鲁。
台东一家知名的牛肉面店前后后3次遭到台风冲毁，一家人曾经失望，但是不绝望，靠着团结打拼，一次一次的克服难关，越挫越勇。老板说，上天虽然会给你很多的挑战和考验，但是只要你愿意努力走下去，相信天无绝人之路。这一家最棒的、最好的，所以我们一家人只要来台东，一定要停下来。台11线一路铺展到台东，依山傍海而行，是环岛公路最美的路段之一，会让旅客走走停停的。除了壮丽的海阔天空，还有路边的美食风景。一个牛肉咖喱，还有一个红烧牛肉面。台东太麻里溪旁的荒郊野外，有着东部人气最高的牛肉面，不用闻香下马，许多游客的导航目标就直接定在这里。结账切菜切，然后停下来说，哦，天黑的，我不知道已经10几个小时过去了，你没有办法去关心外面的变化。连续假期跟过年时赚钱赚到天昏地暗的老板林丽君，即便在周间非假日，也在柜台里忙得不亦乐乎。能够成为东部滨海公路上知名的美味休息站，林家的牛肉面绝不是盖的。红烧汤头咸香劲辣，十足过瘾。清炖口味清爽美雅，原汁原味。而这碗取名经典，牛肉、牛肚、牛筋汇聚，层次有别，口感丰盛，加上让人眼花缭乱的小菜总汇，每个碗公都是林家的小聚宝盆。他们的牛肉的味道算是比较，我觉得比较牛肉的味道。一些知名店比起来的话，我是觉得他们的比较好吃。啊，反正好食就对啊啦，汤头嘛好食啦。因为拢讲我有5号台北还是绿岛来较紧好食，啊无我坐飞机有5号袂赴嘛。客人用夸饰法形容的牛肉面，第2代老板林丽君自豪的味自慢。红烧口味是招牌品项，澳洲牛也放有运动量，肉质硬底子，比吃饲料的美国牛耐煮耐熬，是林丽君买肉的第一首选。穿烫、冷却、切块，再热炒一锅红艳，用晕染手法渗透视觉神经。调肉就是这个排骨旁边那个肉叫调肉，调肉，它的肉比较没有那么油。我们现在最主要强调的就是我们汤头好嘛，它汤头特别好喝，所以这个汤头要汤就是要肉要去熬嘛。你如果没有熬的话就没有汤嘛，那是就水而已嘛。那因为我们用的调肉它可以耐孔，所以炒完再煮这样1-2个小时，它肉质都还在，出去汤有味道，所以汤会好喝。豆瓣酱是因为来自四川老兵啊，他们是大陆带四川豆瓣酱过来，所以他跟我爸爸教的时候是这样。那豆腐是因为我爸爸是客家人，妈妈是客家人，阿嬷是客家人，所以他有吃那个豆腐的习惯。不难，其实很简单，它比较难的是它要时间比较长。牛肉热炒半小时，接着兑入汆烫时留下的原汤，滚煮冷却后浸泡1碗入味。隔天分成小锅，稀释厚重汤头，再熬煮半小时，就是碗里的面好汤浓肉大块。同样的循环，一天得做上好几回合，才能供应川流不息的过路财神。最早的时候都是一个炉子共用1整天，到晚上半夜才能够炒肉，没有办法，客人不离开之前都没办法炒肉。现在的厨房规模不输5星级饭店，能在偏远地带撑起这样的光景，林丽君是从一口瓦斯炉开始熬了30年，用青春当燃料换得的。从小在太麻里溪附近的农田里长大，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刻苦成长环境，让林丽君养成了独立靠自己的打拼性格。只要赚钱工作，我爸爸还做过山老鼠，所以他就还被警察抓啊，他还就出了车祸，类似这样，反正很多行业。所以有一次《时报周刊》来采访他，算一算说你做了不少行业，他说我除了棺材店没做过，大概都做过。家有4女1男，林爸爸林妈妈肩上的负担沉重，知道父母养家不容易，孩子们念书自动自发，不让大人操心。姐姐功课一向优秀，高中毕业考上台大。疼爱女儿的林爸爸，为了筹措学费，跟老兵学做牛肉面，现学现卖，在路边搭起铁皮店面，生意勉勉强强维持一家生计。二姐林丽君新闻系毕业后，进到让人称羡的国际通讯社当编译，边工作边念托福，也准备跟着大姐的脚步出国深造。
从没想到人生故事的稿纸会被恶作剧的台风给打乱。杰鲁的台风把我们老店是铁皮屋而已，所以整个流掉了。流掉以后，爸爸打电话跟我说，我那天回来的时候坐火车回来，天亮看到我爸爸就在房子前面都流掉了嘛，他一夜变白发，就是伍子胥一夜变白发，这是真的。人生就是会碰到一些你必须决定的事情嘛，你没有办法犹豫。大灾过后，看到父母无助的神情，加上2个妹妹、1个弟弟还在念高中，这个家需要他帮忙担起。林丽君义无反顾放下出国的梦想，辞职回家，脱下洋装，穿上围裙，成为父母依靠的大帮手。当然也很委屈啦，就觉得自己念了大学要做这工作很委屈。可是因为那个使命感，因为家里经济状况不好，那弟弟妹都小，就会还是有很多的使命感。民国70年代，南回铁路动工兴建，带来大批的工程师和工人。荒凉的太马里西畔没有几家卖吃的，林家的牛肉面营业时间跟着工程人员作息，口碑招牌也跟着越来越响亮。来往往都在这里吃面，对，吃宵夜或者是午餐、晚餐聚餐，有时候他们长官来会请下属吃饭啊，也都在这个地方。对，在地人后来知道我们会再进来吃这碗面，是因为外面的朋友亲戚告诉我说，你们太马里有一碗很好吃的牛肉面，很有名哦。他们才说真的吗？忙到我最远只到过冷冻库跟仓库，就都在柜台跟厨房。正面乐观的人面对挫折之后总能成长。在林丽君的打理之下，林家的铁皮屋先后历经2次台风淹水，逐渐茁壮成为坚固的钢柱水泥门面。2个妹妹大学毕业后也回台东，跟着姐姐、父母一起工作。牛肉面店一家4朵花，全都拥有学士学历。在大学校门仍窄的民国80年代初期，在后山成为地方佳话。4学士牛肉面也就成为林家面店的另一个别号。当初太马里溪溃堤，通过洪流淹没马路，牛肉面店。但人生的考验总是接二连三。民国98年，莫拉克台风肆虐全台，太马里溪暴涨溃堤，林家的店面一夕之间被土石冲毁，只剩下结构幸存。电视荧幕这样，啪，那个招牌不见，哇，就全家我们都哭了。本来还是不会哭，因为讲说我们有经历过，不怕。当他招牌倒下去流走的时候，他真的是嚎啕大哭，才觉得说我们所依赖的一辈子东西不见了。哦，那时候真的是慌了。那时候就想撤退，可是爸爸对他来讲，他的价值就是这碗面，对他来讲是这种价值观、存在感，他存在得到所有的肯定是来自于这碗面。孝顺的林丽君不忍心让父亲失落，再次扛起振兴家业的责任，确认河床会重新整治，提防加高。姐弟们商量之后，再次原址重建。10年过去，自家的招牌不只是台11线上的美味风景，也是在地人勇敢面对生存挑战的不倒象征。没有难得到你的人生就是这样，老天会给你很多挑战，但是都会帮你，你只要愿意走下去。从2字头做到5字头，将近30年的人生精华都投注在自家的牛肉面里。林丽君带领一家闯过难关，富足生活，碗里的韧性与智慧跟汤头一样，够味带劲。台东圣母医院应该是全台湾唯一卖蛋糕的医疗单位。圣母医院的萧玉明修女，2004年开始，为了筹措经费，成立台东唯一的安宁病房。她带着几个同事，亲手制作祈福蛋糕，对外义卖。尽管不是专业的烘焙坊，但是这一款修女蛋糕用料实在，还有满满的爱心，订单经常爆满。而这笔收入对经费短缺的偏乡医院来说，真的太重要了。如今13个年头过去了，而人生大半时间都奉献给台湾的萧修女也卸下担子离世了。但是同事们延续她的志业，让修女蛋糕里的奉献精神继续守护偏乡医院的老弱妇孺。我们都用真材实料，原原本本就是食物的本身。烘焙厨房里又是忙碌一天的开始，300个蛋糕分好几轮制作，要赶在下午2点宅急便来收货之前出炉包装完毕。
资深师傅和伙伴们一早就加快脚步，一刻不得闲。今天做的蛋糕，香蕉、巧克力和苹果口味，食材完全天然，不欺世盗名，用香精、榆木混珠。一个蛋糕我们会有3条的蛋糕，那香蕉那这样比例很高哎。是，所以你会一直闻到我们的蛋糕是非常香。要等3个月到半年。对，所以以前要吃我们的蛋糕其实很难。曾经要等上半年才吃得到的蛋糕，在台东很出名，不是知名烘焙店家招牌，而是出自圣母医院的健康农庄厨房。负责生产的除了自家师傅和员工，还有前来打气的修女林玉丽。谢谢你们来拍，我都很高兴跟他们一起来做，因为他们都很好，很快乐。说话轻声细语的林玉丽修女对伙伴十分礼貌客气。农庄厨房制作蛋糕时，总会来晃晃，看看有什么能帮得上忙的部分，她可以随时补位。30多岁就由仁爱会修会分配到他喜欢的台湾服务，奉献神和土地超过30年，人生超过一半的时间在这里度过。虽然菲律宾华人的口音还在，林玉丽修女早已经是许多台东人认同的没有身份证的台湾人。例如关怀这片土地上的有需要的人们，每次做蛋糕之前，林修女总会带着伙伴们祷告，希望吃到蛋糕的人能够得到满满的祝福。我请耶稣基督，也跟我们一起来员工工作，来做蛋糕、面包，也给我们一个平安、一个喜乐、有爱。那个穿蓝色的，那个1、2、3，第4个是后来那个肖修女，还有是秋叶。指着墙上的老照片，林修女特别怀念以前和修女蛋糕创始人肖玉明修女一起做蛋糕的日子。对，我是帮他继续，可是做蛋糕有一个 team group， 所以我尊重他们，因为他们做得很好。2003年，长期守护后山的台东圣母医院不堪长期亏损，结束了曾经接生过半数以上台东人的产科，甚至一度考虑熄灯关门。但把责任扛在肩上的修女们，思考后决定转型，筹设安宁病房，做老人长照工作。但这是责任更大、更花钱的领域，经费的缺口让医院上上下下伤透脑筋。修女他们一直认为说，他们能不能拿出他们家乡的本事出来，然后他们就说你说他们大概是比较拿手，就说做蛋糕。同样来自菲律宾，肖玉明修女在台湾奉献50年，得过第12届医疗奉献奖。获奖那年，曾经当面对总统陈水扁说：“可以的话，给我钱，我不要奖牌。”也让外界知道在后山经营医院的困难。他是来台湾第一个会骑耳朵麦去访视病人的修女。圣母医院在后山是真正在服务一些人家不愿意去做的事情，可能很多人会笑我们傻啦，但是我们一定要去做这一件事情。筹钱做别人不做的事情，在肖玉明的带领下，一群60、70岁的修女们，每个星期2和星期4，在修女院里洗手做美式水果棒蛋糕，真材实料，扎实不花俏，打响修女蛋糕的名声。义卖所得是医院当时重要的收入来源之一。那时候跟我们一直做到这个手都变形了。做苹果蛋糕的话，有时候一天要切4箱的苹果呢。你看我这个都是切多了会长茧，哇，还会淤血。修女蛋糕的资深元老吴秋月，原本是医院志工，看到修女们为了医院无私付出，也跟着劳心劳力，忙进忙出。后来干脆辞掉其他工作，变成全职员工，成为修女们的最大帮手。虽然是爱心蛋糕，吴秋月坚持还是得有专业水准，才能长长久久、细水长流。第一次去吃，我就真的不好吃得下去，因为外国人你也知道，外国人就是很喜欢吃甜的东西。糖这话，其实我改变很多。安宁病房在修女们的努力下，几年前启用，成为台东唯一减轻许多癌末病患的痛苦。也让肖修女在过世之前圆满了一桩心愿。市区的我就会亲自送啊，因为你宅配的话还要多150块，也去敢当面致谢嘛，毕竟就是在台东。现在修女蛋糕不只接宅配订单，
还是医院感谢捐献者的小礼物。我是台东圣母医院，这里是我们的那个修女居福蛋糕。你们那么客气做什么呢？感谢你对那个圣母医院的支持。那么客气呢？这个是我一开始做的。扩大修女蛋糕的爱心，圣母医院在88风灾之后，特地成立健康农庄烘焙坊，提供就业机会，教导灾民一技之长。远在苗栗的烘焙师傅陈志国受到感召，负责烘焙坊的面包制作和员工训练。每个月苗栗、台东2头跑。院长叫我下来台东看一看，来这里看一看就喜欢上了台东。2016年尼伯特台风重创台东，圣母医院损失也相当惨重。还好依旧有着一群修女和员工志工，靠着双手努力做蛋糕，一点一滴筹措重建基金。自己会有受到挫折，或是就是疲累，对，就会想说，哎呀，我干嘛这么辛苦？那是我的想法。可是当下的时候，我就常常会去会梦到他。那我就想说，可能是他要惩罚我，所以我才会一直在坚持把这一块我应该做好的事情，我会去把它做好，这样子。烘焙厨房里有一群人，接续不畏难、默默付出、无私利他的爱心。修女蛋糕里大爱的滋味，肯定会继续飘香全台湾。修女蛋糕，